讲讲，大家好，我是 Z 队长。今天我要开箱的不是钓具，而是钓鱼人的疗愈系玩具，由日本知名扭蛋商 Epoku 所推出的磁力巴卡斯多拉普钓鱼狂爆钓钓式。它总共有6种款式，那我们现在把它打开喽。好，那我们来介绍，第一个是基钓最爱的骷髅带黑雕，这也是黑雕。 它是搭配一个纺车式卷线器，还有阿波的浮标。中鱼啦！好，接下来是2号，2号是基钓最有挑战性的一种鱼种，就是菇类黑毛。黑毛还没钓过呢。接下来3号，卡雷比目鱼，它另一边是白的，做的超可爱的，听说超好吃的。4号就是跟鱼钓的目标鱼梅巴鲁，它上面附着一个小路牙。 依照这看起来应该是一个 Mino 吧，或是小胖。5号就是沙梭西洛 Kisu， 上次我们有介绍过沙梭鱼，它也是一次钓2条的，白色的钓竿很可爱。最后6号就是我最期待、最喜欢的。 Black Bass 大嘴黑鲈，它这支钓竿特别不一样啊，它是用枪柄竿搭配鼓式卷线器，超可爱的钓式。抓鲈鱼就要这样抓。OK， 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。 也可以到 Facebook 搜寻 CZB 应景钓魂，拜拜。